如果大陆有一天真的要解决两岸问题的话，那想必不是和平统一就是武力统一。那先生的倾向会觉得？我觉得是和平统一啊，讲真的，统一有什么不好？谁敢跟我讲统一有什么不好？人就独立吧，我比较不想要一国两制。那独立要战争哦？没关系，要就那个打，我是觉得啦。你不用上战场，对不对？Hello， 各位大家好，我是小杰，不打百六。近期政府公布了明年的各项预算，那其中啊，315项公共建设的预算是2922亿元。再来是台湾号称科技之岛，但科技方面的预算只有1600亿元，而劳工保障的方面最重要的劳保预算则是1300亿，但是呢，在军事预算方面啊，却再创历史新高，达到了6470亿元，甚至比前面提及的三项加起来的总和都来得多。那今天小杰啊，就来问问看台北的路人们对于这样子的预算编排有什么样的想法呢？我们这就来问问看吧。最近政府有公布明年度的预算，各项预算，那其中有315项的公共建设，前瞻计划的预算是2922亿，在科技预算方面1600亿，劳工保障劳健保的预算1300亿元，对，但是在这个军事的预算却创了史上新高，对，到达6470亿，对。那先生觉得政府是否更应该优先把人民的纳税钱用于扶持民生方面，而不是把大部分的钱拿去跟美国啊，或者说买武器搞军事之类的？是有点超过啊，但因为应该是美国那边卖的比较贵，可能就是要选择比较迫切需要的，懂不？就不是全部全收啊，因为看起来好像是美国开什么我们就买什么，对，但是其实还是以迫切需要的为主。但是我觉得军事还是有必要，因为其实台湾很多的武器装备其实都有点比较落后，就超时了，那军舰过时，对啊，我觉得还是有必要啦，但是劳工这块还是可以增加一些啊。先生刚刚有提到说这个军购是觉得有必要，但是可能有点太多啊，那目前啊，对于我们跟美国的在军购方面，常年下来累积已经有7000亿的军购，对，是美国还没有交付给我们的，对啊，那他们一拖再拖，甚至我们跟美国签的这个协议，也没有任何的罚则，就是、啊、意思就是，即使他们一直不给，我们也拿他没辙。对啊。那先生觉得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之下，会不会让人有点怀疑？其中是不是可能有贪腐的问题，或者说是一些先生有什么样的看法？你说回扣可能多少有啊，但是我觉得还是应该还是政治考量啊，因为他们每次换一个总统，因为每个政策不一样，所以他们还是会调整。可是他们钱就终究还是收了。对啊。那先生觉得我们这样会变成冤大头？对，我们是不是有点冤？我觉得是有可能啊，因为等到交付的时候，已经变成次一代的东西。对 对, 對，拿到说又过了。对对对对对。先生觉得台湾为什么会需要这些军事用？其实还是自己制衡，就是对岸为。就是两岸的这个对啦，就是说关系，你有提升，对岸比较不会说打就打。那先生觉得关于两岸问题，先生的倾向是？我倾向哦，就和平啊，和平现状就。对啊，你说要不要统一是一回事，可是当然终究是不想要打仗嘛。对啊，虽然很多人都说他可以上战场，可是万一破坏了，你还要重建，就算人还在，你还要重建。花费更多啊，这件事情其实迟早要解决，要面对。就是如果最终只有统一，或者说是打一架，那先生的倾向会往哪个方向走？如果只能二选，我个人我可能会比较倾向统一吧，因为其实打起来再怎么样，也都是会在台湾这边打，不会打到对岸去啊。那你说美国那边能不能帮？我觉得有限的、啊，他应该也会权衡一下。对乌克兰，他也是给他东西，让他自己打，冷眼旁观。对啊，但乌克兰是国土还是有一定的大小，那我们就这样。乌克兰还小。对啊，随便打过来，台北市毁了也是我们的损失啊。我是觉得像之前那样，官方还是有在交流，至少不会说你，比如说现在不是很多人去要去对岸，就说怕被抓还是干嘛。对啊，那其实都是政治考量嘛，之前也不会有这样子啊。最近我们政府有公布明年的各项预算，关于明年的预算里面有315项的公共建设，前瞻的计划预算是2922亿，嗯，在科技预算的方面是1600亿，嗯，那在劳工保障的部分1300亿，嗯，但是在军事预算上面却创历史新高，达到6470亿，嗯，
那综合以上刚刚前面提到劳保跟科技预算还有公共建设的前瞻计划，总和都还不如这个军事的预算，都还不到。是。那先生觉得我们政府是否更应该优先把纳税钱用于大家的民生方面，提高大家的生活水平，而不是把这些纳税钱大部分都拿去跟美国啊买军武或者说是进贡之类的？先生关于这方面。我确实也这样认为，但劳保的部分也是我自己认为也是蛮大的问题。但因为我不是专业的，所以我没有办法决定说政府应该要怎么做，而是政府他们自己在各方考量下，应该会有自己更好的做法。不管是劳保，甚至到健保的部分啊，我自己觉得已经比较没有救了。军事，像前阵子川普也有说台湾可能需要纳缴更多的保护费这样子。那我觉得他所谓的保护费，有一部分应该也是去购买他们卖给我们的军事武器这样子。其实台湾一直以来的军事的经费年年创新高嘛，那可是我们可以设想另一个就是情况，就是对岸的对手嘛，台湾提高是一定有它的必要存在，但我觉得保护费缴的话有效，但是我觉得他们不会以人力上来支援，我反而会觉得他们会以像乌克兰的方式直接给军备武器来做支援的可能性会比较大。因为其实从历史上来看，美国从越战或是韩战开始，他们就是只要受到人民的一些反弹，他们其实就不会再以派遣兵力的方式来支援。那甚至到乌克兰的时候也是一样，我觉得这也是蛮无可奈何的事啊，就是我们必须缴保护费的同时，可是历史上我们也是看到说，他们是其实真的不会以人力的方式来支援，顶多就是给我们军事装备，可能再派几个军舰来协防，但至于真的会不会出手，我自己也认为蛮高的几率是不太可能。但我认为短期内两岸之间可能比较不会发生战争。我当初其实8年前都就是有开始投票啊，那其实我各个政党都有投过。我自己认为说，其实从8年，然后到最近的总统大选下来以后，发现说其实要靠这个政府，其实不如靠自己，好像会比较好一点，不能太再去依赖政府，想说他们会改变这样子。先生刚刚有提到这个军事预算，先生觉得有必要。是，但是台湾近年来累积目前对于美国的军购已经有7000亿的这个军购预算缴出去，是没有任何东西回来的，并且我们跟他们签订的协议里面也没有任何的对于美方的法则，就是他们继续拖，我们也拿他们没辙。那关于这方面，先生有什么看法，或者说是先生觉得有没有可能，其中会不会有一些贪污啊之类的问题存在呢？哦，这个我也不敢讲啊，但多少会确实有这样的疑虑嘛。你刚提到这些，其实我自己认为多少会让人民感受不好。确实，我觉得政府应该可以做得更好，更公开透明这样子。提到两岸的部分啊，先生觉得两岸台湾对于两岸关系，目前两个派系，是一个就是和平派、和平交流统一派，对。那另外一个是打一仗啊，台独一派。那先生觉得？我比较倾向和平，因为我之前有留学在日本留学过。那我之前在日本那边的时候，其实真的受到蛮多中国人的照顾。大陆统一，对，对对对，他们那边人民是其实只要听到我们是台湾人，就还蛮照顾的。我们彼此之间也不太会去刻意提到说政治上的立场这样子。当然还是有遇过，很少部分。只要撇开上政治的考量的话，大家其实彼此都是算是还蛮友善的。当然撇除那些少部分，就是可能小粉红或者是台湾的。青鸟，对，也不要这样讲啊，我怕被出征。那现在就毕竟两岸关系，终究还是会有决定的那一天嘛。对。那关于那一天的话，就是两个选择，统一跟打一仗。只要对岸决定要处理这件事，基本上就一定要有一个结局。是和平统一跟武统的话，先生倾向哪里？当然是和平统一，因为我相信没有一方的人民会想要打仗啊，我自己是这样觉得。和统的部分是什么样的情况下会愿意，或者说是可以接受和统？因为我们这边跟香港的情况又有点不太一样，因为其实香港那边当初以历史上来说，他们算是跟英国那边签约嘛，租借，然后到了1990几年的时候归还给中国。但我们这边其实，以政治上来说，我觉得可能就是比较偏向说，就是我们这边还是保有自己的一些权利。如果经济上或是民生上都可以保有我们自己的一些，就是台湾既有的一些现状的话，我是可以接受的。那政治上那边，因为我自己认为是跟台湾人比较没什么影响啊，
对，所以我可能就比较还好。但如果所谓的言论自由这些没有保障的话，就没办法。那我总结一下，现在的想法是说，大陆可以让步到我们可以维持到现在所有基本上所有的习惯啊，或者说是各种制度下，是。可是，在国际上可以称为是一个中国这样子的前提状况下，先生是可以同意的。对，如果是所有的都是维持台湾现况下，我是可以接受的，可以接受，然后大家都是同一个中国是这样子的和平统一。对。政府这边有公布明年的各项预算，明年315项公共建设的前瞻计划预算是2922亿，然后在科技方面的预算是1600亿，劳工保障的部分劳保预算是1300亿，但是在这个军事预算上面却创下史上新高，达到6470亿，那综合以上的这个劳保预算、科技预算跟公共建设的预算加起来都没有这个军事预算高。那先生觉得关于这样的现象，是否政府啊，其实应该把这些纳税钱用于扶持民生的方面，而不是把大部分纳税钱拿去跟像美国采买武器啊，或者是进贡之类的？先生有什么样的看法？我们目前的民生预算，其实这个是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问题嘛。各政党也是一直都打出说，哦，我最关心民生的。但其实，即便说他现在的预算是偏低的，但是我相信，经过这么多专家一直去审，会编出这样的一个数字，是有他们的依据的。我也不能保证说我会相信这个专家，但是既然这不是我的专业，那我何不选择就是，哦，就这样，那我相信你吧。以暂时来讲，我们也只能这样嘛，对，毕竟你我比较无奈的去相信，对，就是这样，对，就是这样，因为毕竟你我都没有这样的一个专业知识去认真的去审这样的一个预算到底对不对嘛。那我比较 care 的是军事预算偏高这样的一个事情，不管是真还是假，毕竟我们一直存在的对岸的威胁嘛。那你不适当的补充，那确实也是不行。那只是说这个比例上，现在听你在讲，确实是差别非常的大。那我很无奈的也只能想说，多编一点在民生，或许应该会是更正确的。不要说每个人都可以，我们讲均富，不要到这样，但是最起码让大家的生活可以有明显的好感，这个或许你放那么多在军事上面，可能会让大家更有好感一点吧。那再跟先生补充一下，是因为我们常年来跟美国的军购方面啊，截至目前累积已经有7000多亿的这个款项缴给美国了，但美国的这个东西都没有进来。然后我们跟他们的协议里面又没有任何的罚则，就是美国继续拖，我们也拿他没辙。是的。那关于这方面的话，先生有什么样看法，或者说是会不会也怀疑，其中是不是有一些贪污的问题存在呢？难免会有这样的一个想法，这个是难免。但是就像刚才所提到的，我们没有人可以拿出什么证据，对不对？那政客又有政客的说法啊，他们那边怎么样，他们那边怎么样，那我们又能如何呢？只能够无奈的这么说，对不对？难不成又得组织了一个什么大活动哦，去逼问这些东西到底是怎么回事？但是我相信，再怎么逼问，他们也是会有一套的说辞。与其这样去介意他那么多干嘛呢？我可以在这边好好的喝一杯咖啡，这已经是很好的享受了。那关于两岸关系啊，因为最终如果对岸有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这件事情最终其实就两个方向，一个是和平解决，或者说是武力解决，就是发生战争，或者说是和平统一，那先生会比较倾向哪一个？当然大家都希望是和平解决嘛，和平解决，但是我非常的相信这个在我们这一代是解决不了的事情。所以先生觉得十几年几十年内不会有一个答案吗？关于这件事情，对，不管是打起来或者是怎么样，这些答案都不会是在我们最近这十几二十年里面可以处理得来的，可以发生得了的。我在大陆待了十几年，他们自己平民百姓之间不太会去互相的很针对性的去谈论相关的一个问题，百姓之间不会有太明显的对立。有一个几年的时候在大陆啊，几年到几年？1993年到2016年这一段时间，我也回来是因为最近这几年的年轻人他们非常的粉红，对于两岸之间会更去坚持说你们是我们的，台湾是我们的。老一辈不能说老一辈啦，中生代吧，中年人大概40-50岁、50-60岁这一批人，他们看过的历史不一样。或许吧，所以比较不会有这样的一个意识形态，但是到年轻人反而这样的意识形态非常的严重，所以那就那跟你们这些年轻人玩不过，那我回来嘛。但是在中老，就是最起码现在主事的这一批人，其实并没有那么的对立啦。好，那关于这个问题，那是不是换一个角度去想？因为现在这一批对台湾还算是有善意的，是主势力嘛。
对，但是他们不会越来越老。那两岸问题是不是越拖，其实对台湾越不利呢？因为当年轻一辈上去了，其实这有一个很好玩的一点哦，就是在几年前，他们开始正式把所谓的怎么讲，国民党抗日这样的一个事实写进他们的课文里面。哦，那也就是说，现在我们在讲说更支持对立的这些年轻人，他们其实是学过这一段的。那反而是学过这一段的年轻人的，就是这些小粉红，反而越来越多，就是会让我觉得很好玩的一点，就在这边。根据我的观察，有没有可能是因为现在年轻人他们也接受网络的层面比较多，那他们来到台湾人多的网络的部分，来跟台湾人有很多的冲突的时候，他们对于台湾先天性的年从小就会有比较负面的印象，跟现在老一辈的中年的这一批大陆朋友对于台湾的印象就比较不一样。关于一个起始点的问题。我觉得这样的一个问题哦，真的会耽误很多时间来聊。对，那就是想问一下先生，那对于两岸是统是独的方面，先生有什么样的想法？我们接受的教育是这样吗？台湾是中华民国吗？因为台湾或者是中国大陆都是属于中华民国的一部分嘛。那在我们同样一辈在大陆接受的教育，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嘛。意识形态是这样，那实际上的生活并不一定得这样，实际上的交流并不一定得这样。大家都知道，这是因为历史上面所产生的一些分歧。那以我的看法，在我们这一辈的，当然会是希望说，你的国土也分不清，我的国土也分不清的时候，那我们就维持这个样子下来吧。你玩你的，我玩我的，对，互相看不喜欢，我们就玩自己的，那有什么不好？所以统或独，要看用什么样的一个立场。以现在民进党在讲的统独，那根本不适合我们。我们是中华民国，不是台湾国，那有什么好独立的？原本中华民国从多久以前比中华人民共和国更早存在？那所以现在也不赞同民进党所推的这一些台独。当然不赞同，对，这个是不赞同的，对。所以我不晓得现在还有多少人是支持中华民国。那最起码在我所接受的教育里面，从小这么几十年以来，一直就是中华民国。那你要中华民国抛弃掉中华民国，要弄一个小小的台湾国，那当然是没有办法去接受的。虽然说这么多年以来，大家经过投票，争过一些什么，可能也去表述过，也去表达过意见，但是中华民国依旧是被民进党抛在一边。大家都所以会有一种，反正政客就是讲一套做一套，你讲这样，但是你又不这样去做。你说你真的愿意去赌，那赌吧，反正我就生活在这片土地上，我不参与你的赌，那又怎么样呢？对，我不支持你的赌，又能怎么样呢？政治又不是我在处理的。总归以来，你问的这些东西，就是无奈两个字。对，可以来解决一切。近期政府有公布明年的各项预算，其中有315项公共建设的部分，它的预算是2922亿。科技方面的预算是1600亿，劳工保险保障的部分预算是1300亿。对，但是呢，在军事预算却创了历史新高，是达到6470亿。哦，对，就是综合刚刚上面说的劳工保险的预算啊，科技预算跟公共建设的预算加起来都没有军事预算高，三项加起来都没有一项军事预算高。对，那先生觉得是否政府啊更应该优先把纳税钱花在扶持民生的方面，来提高大家的生活品质，而不是把大部分的纳税钱拿去这个买武器啊，跟美国进贡啊之类的？如果说全部加起来，然后还没有他高，我就觉得这个比重上就有点偏掉了。但是我觉得如果是他也不用降到全部都没有，但是我觉得是否要打个降两成下来，然后再把多一些资金移过去用，这样会比较比重上会比较好一点。比重上现在也是觉得有点对，有点过高了这样子。就是我觉得军事的话不应该加起来，就是会盖过他这样。对，还是我觉得还是应该以民生为主啦。而且在这个目前军事台湾跟美国的军购方面啊，对，长期下来累积有7000亿的这个军购跟美国买了，美国是都没有给的。而且我们跟美国签订的协议之下，我们对美国没有罚则，就是说美国继续拖下去，我们也拿他没辙。关于这方面的话，先生会不会也会怀疑说，那其中是不是有一些贪污的问题啊，或什么之类的呢？先生有什么样的想法？当然，其中当然是有问题啦，但是我们也不能妄下定论，直接讲是。但是以目前的迹象是让人会怀疑这样子啦。那先生觉得，关于台湾现在所谓需要军事军购啊这些事情，主要的原因是就是中国大陆那边的对他们的防御嘛？对，没错。那关于这方面，如果两岸直接最终总要有一个结果的话，
就是五统就是合统嘛。对，所谓合兵统一或武力统一。对，那先生的倾向是什么？当然希望是合统啊。合统。对啊。那怎么样的情况前提下，先生会接受？可以接受合兵统一？可以接受，类似自治区这样子啊。一国两制可以接受，就是都是同一个中国，但是它可以让步到让我们维持现有的各种制度，可是对于国际上不是一个中国。这。其实可以接受了，可以接受，其实可以接受了。政府有公布明年的各项预算，对，315项的公共建设前瞻计划里面的预算是2922亿，嗯，那在这个科技的预算发展预算上面是1600亿，好，然后关于我们劳工保障最重要的劳保预算是1300亿，但是呢，在这个军事预算上面却创上历史的新高，达到6470亿，意思就是说。刚刚前面的劳工保险，对，加上公共建设，加上科技的预算，加起来都没有这个经济指标。对，那美女会不会觉得政府应该把我们的纳税钱更多的是放在民生上面，提升大家的生活品质，而不是说把绝大部分都拿去跟美国买军购啊，或者说是进贡这种感觉？应该多方面，可能是因为政治的关系，所以他可能要把钱砸在军事上面，对，然后所以说他可能对我们人民的生，所以他可能就花费的比较少吧，我想应该是这样子。那美女觉得这样的现象，我是觉得不太公，对，是不太好啦，影响到人民的权利啊或各方面，因为毕竟我们纳税人的钱真的每年越来越高，对，所以我当然觉得如果说他可以拨给更多民生消费上面的补贴或是什么的，我觉得更好。那再跟美女补充一下，就是军购部分啊，嗯，累计至目前已经有7000亿跟美国军购的东西，嗯，美国迟迟都还没有交给我们，而且我们跟美国签署的这个协议里面也没有任何的法则，就是美国他要继续拖下去，我们也拿他没辙。那关于这方面的话，美女怎么看啊？会不会也怀疑说，哎，其中是不是有一些贪污啊之类的问题存在呢？也因为我们的选举跟政治一直以来都是这样子的方式去处理，所以我觉得不意外啊，不意外。对对，只是说他可能把钱拨在哪里还是比较重要这样子。他们觉得这个我们为什么会需要花这么多钱在军事上？可能想要让美国跟我们好一点吧。那关于两岸的问题啊，美女怎么看？就是如果最终大陆要解决这个问题，对，那想必不是和平统一就是武力统一嘛。对啊。那美女的话会倾向哪一个？我们不要去那边。跟过去还是在台湾岛上，比如像香港这样吗？一国两制不一定只有香港，其实澳门也是一国两制，哦，这样子的和平统一，或者说是如果都不要，哦，那是独立，是不是？那大陆那边想必一定会使用武力嘛。对啊。那关于这两个走向啊，美女会倾向哪一个？可能就独立吧，我比较不想要一国两制。那独立要战争哦？没关系啊，就那个打，我上前头拉。你不用上战场，对。反正就是。有些事情就是会安排好的啦，一定有想办法。你不愿意和平统一？我不愿意。独立就让他打，反正你可以想办法离开台湾。这样，这总结是对吗？是你的想法。打我们会有？我们有胜算吗？我们土地这么小，他随便两颗可能就灭了吧。对啊，那打还有意义吗？白没关系啊，我重新投胎好了。我觉得，因为说真的，我有时候也不知道我到底要采纳哪一边的方向比较好。但是我觉得维持现在这样状况，对。很多事情是比较倾向于来讲比较安，就是比较好一点。所谓维持啊，不是我们想要维持就能维持啊。对，就是还是大陆那边他下定决心，他就是要解决这件事情。那他给我们的選擇，那就慢慢等啦，啊，那就看他怎么方式解决再说啊。我自己觉得是在我还在的这些年，应该发生时间会比较不太可能。对，你觉得你有生之年不会这件事情不会有一个结果？对，我觉得是这样。最近政府有公布明年2025的各项预算，对，其中这个公共建设的部分预算是2922亿，嗯，在科技的部分预算是1600亿，然后在我们劳工保障的部分劳保预算是1300亿，嗯，但是呢，在军事预算却创历史新高，达到6470亿，嗯，意思就是说前面三个劳保的预算、科技预算、建设预算加起来都比军事预算单项还低。那关于这件事情，先生觉得政府是否应该更注重的是我们人民的这个部分，提高我们的生活水平，而不是把大部分的这个预算拿去跟美国买军事用品，或者说是跟美国进贡之类的？哎，可是这个观点就比较跟人家不一样，因为我相信每一个国家的军事用事都是高的，因为我们军事发子弹，它就是出去了，它不会回收，我们只能买发买发。那你科技的预算，它是科技发展了。
它有税金回收，这个比例是我觉得是 OK 的。但是我再跟先生补充一点，就是一直以来我们跟美国的军购部分累积到目前为止大约有7000亿或7000多亿的这个军购已经付出去了，美国是什么都还没给我们的。而且我们跟他们签约的协议里面啊，我们对美国是没有罚则的，意思就是说美国即使再拖下去都不给我们，也拿他没辙，那就送钱而已啊。对，关于这方面，对先生，它只是一个条案而已嘛。对，那后面就是一个送钱，那这个就有点夸张了。先生会不会怀疑说，其中可能还会有甚至贪腐啊之类的问题？我跟你讲哈，其实哈账不明就是一定怀疑的，走到哪里都是一样，自古以来都是一样，这蛮诡异的。蛮诡异。对啊，那我可能这样子，我给你钱，你没给我东西，对，那是什么意思？这是执政党问题，那有谁办得了他吗？没人呐，他自己也不可能办自己嘛。对，就这样子。我没有在讲其他党怎样跟执政党，我是以个人看法。民进党也有好人，国民党里面也有坏人，只是谁在执政这个问题。事实就是，民进党已经连续执政很多年了。对，已经12年了，目前快12年了。我觉得这样下去，能好到哪里真的是有限呐、啊。我讲真的啦，能坏到哪里会坏得更惨呐、啊。对。先生怎么看两岸关系？如果大陆有一天真的要解决两岸问题的话，那想必不是合统和平统一，就是武统武力统一。那先生的倾向会觉得？我觉得是和平统一啊。讲真的，统一有什么不好？谁敢跟我讲统一有什么不好？他还是过他们，我们还是过我们的啊。难道我们全台湾都会用人民币吗？不可能嘛，还是用新台币啊。哦，那个有个前车之鉴，就香港嘛，他们比较不好吗？并没有，我觉得没有。你台湾一个执政党一个领导人，你要去记得我们的观光在我们台湾百分比多少跟多少，台湾什么没有，就只有观光夜市最多。那观光夜市现在所有做的，我去看的哦，台湾没有在做台湾人生意，都在做观光生意。那你是不是要多了这些的观光生意进来，你政府要去定嘛？那你说统一，我自古以来我就比较倾向于统一的，真的没有比较不好。本来就两岸一家亲啊，讲真的，那边是孙中山的，我们这边也是孙中山的，只是那边孙中山那边待不了，才过来台湾而已啊。那我们台湾的建国还比大陆久，哎，对不对？民国的建国，对，建国本来就是没有建国，没有台湾。对，建国，1911年，那大陆那边是1944多年建国的。那南宫台湾人，台湾人，台湾人，真的台湾人也是大陆人来，好像是厦门那边一样，都是一样，对，都一样。为什么要那么敏感，那么对立去分说大小台湾这样的问题？我觉得真的不必要，你给自己难堪而已啊。真的给自己难堪呐、啊！因为像刚刚先提到一国两制，香港那其实也不止香港，澳门也是一很多 啊，很多，对，那又怎样？他们有怎样吗？这个部分，民进党支持者可能会说，那他们就不自由啊，我们会变得不自由啊，没有言论自由啊什么？那现在怎么样？我讲真的，我讲一句现实的哈，如果真的同意，你觉得不好，就移民就好了，很简单嘛。你现在台湾那么不好，还是很多人在移民啊。就这样子而已啊，你没有事你不知道，那是的。如果真的不好，你没有做，谁敢讲说会比现在更好或更不好？做了，搞不好会更好，你怎么不讲呢？你同意了，好，我们享受，不好就承担而已啊。可是我觉得不会不好到哪边呐、啊，总比战争好。那如果要战哦，如果我今天是一个海防还是一个驾驶空军的，有没有？我真的一枚飞弹我就会按下去了，赶快打一打。真的赶快打一打，重新归零，真的太累了。新闻一打开，电视一打开，媒体节目怎样，1、20台，那小孩子不会学坏吗？不会乱七八糟吗？是不是？你是不是要限制一下？我就觉得你这个可以限制一下、啊，听个乱七八糟的，啊，全部你看，现在5、6台、十几台，占了70%、80%都是民进党的台，这不在洗脑台，这不是什么？对不对？跟民进党不一样，就被关台。对啊，是不是？所以呢，这谁是共产？谁是专制独裁？对，不行，他妈就打掉，不好，他妈就滚掉。那有什么还不是一样意思？好，那最后再问一下，先生觉得两岸统一是必然吗？我觉得早晚，我讲真的，我觉得早晚。我觉得台湾哦，不要再撑了。我觉得你撑哦，只会死到老百姓而已，真的只会死到老百姓、啊。越拖到后面越惨。这么，你为了要炒房，你为了要炒经济，让其他国家看我们台湾经济水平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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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是死到老百姓？每个人压的债务是多少？可是，在国际上观，好好看 哦，那房价多少？哦，那个哦，每个人都买得起房子，怎样怎样怎样？实际上，这一点没有人会去想到，可是我会去关注到。
对不对？你像清安政策会不会死人？一定死的啦，你不要骗我啊。对，现在银行已经掏空了，你说打房，它有一些是第二房只能贷六成，那你还我为了要买第二间，我不是要用第一间去跟银行贷现金贷更多来买第二间，那不是被银行切的？那你这边银行有没有跟谁挂钩？我怎么会知道？我们死老百姓都想得到，我就不相信你们会做不到。所以我觉得，啊，真的不要再撑了，该怎样就怎样啊，快一点比较舒服啊。